南河梅山口管制站前大批车辆排队等，八点钟时间一到，挥手通行，这一刻可是整整等了十年。游客们兴奋通过，准备一路往上挺进。十年前莫拉克风灾影响，南横公路柔肠寸断，高雄前往台东的路就此中断，只能绕行南回公路。重建期间又遭遇多次台风跟豪雨侵袭，才会让修复工程一拖就是十年。现在终于赶在春节来临前通行桃园梅山口到天池路段。啊，很美很美，超级美，很漂亮，很原始的感觉，而且也很感恩那个公路修得很漂亮。不少游客齐聚天池欣赏风景，云雾缭绕，瞬息万变，云散时山景清晰，但欣赏美景的同时得留意停留时间。初期我们只开放小客车还有机车、重型机车来进入，那开放的时间是我们的一个早上八点到下午一点可以进去，那下午三点之后就必须要离开这个管制一段。施工团队十年来的辛劳，在兼顾安全与施工品质下施工，已经相对稳定的梅山口到天池路段有条件通车，公路局期盼2021年贯通到向阳，一路往台东挺进，让大家再度欣赏南横之美。